大家好，欢迎收看鬼扯不鬼扯，我是鬼扯。在最近的一次 AMA 中，公布了一个消息，在2024年的第二季度 ，Marble X 现有的所有游戏将会取消原有的游戏代币和代币模型，采用新的 GMB-XL 和新的代币经济。Marble X 如今有着4个不一样的游戏代币，对应着4款游戏，分别是二之国的 Anzaka 和 Anzaki， 拳皇的 SE， 还有23和大富翁的 IEU。 那么到底是为什么在2年后突然做出如此抉择？而 GMB-XL 和新的代币经济到底是什么？ GMB-XL 会给 Marble X 带来重生还是毁灭？今天就让我来给大家一探究竟吧。首先给不熟悉 Marble X 的朋友普及一下， Marble X 是韩国游戏开发商 Netmarble 的区块链游戏平台。 Netmarble 至今已经有15年了，作为韩国传统游戏大厂3N2ZAK 之一，已经发行了几十款游戏，而且以手游为主，其中有着如七骑士和旅游大亨等知名的自主 IP， 也有其他知名的动漫和游戏 IP， 例如七大罪、神之塔，还有剑灵和天堂等。虽然游戏有好有坏，褒贬不一，但是在海内外依然拥有着许多忠实用户。因此当 Netmarble 宣布进军 Web3 后，引起相当多的关注。同样，大部分传统玩家也担心区块链会影响游戏性，因此 Marble X 的宗旨就是在不强迫的情况下，将传统玩家带入 Web3， 保证游戏质量和可玩性，并且以庞大的用户量作为优势。虽然 Marble X 一直在努力开发一个可持续发展的生态，然而 Marble X 的治理代币 MEX 的价格依然持续下降。在今年10月的韩国区块链大会上， Marble X 的首席运营官 Jake 给出来对应的解答，同时介绍了新的代币经济以及 GMB-XL。 对此我来简单概括一下，虽然 Marble X 是一个 Web3 项目，但是实际负责游戏开发的仍然是传统 Web2 的子公司。 Jake 虽然没有具体说明，但还是承认了游戏和代币模型在设计存在着不足和错误。Marble X 一直希望让 Web2 传统玩家和 Web3 玩家在一个游戏里共存，然而只有传统游戏开发经验的他们，并没有办法解决这个世界性难题。因此不管是 R3 的直接链改挖矿，还是二之国的双代币模型，始终无法摆脱脚本和工作室的挖题卖模式，并且由于太多的脚本和外挂，同样影响了正常传统玩家在游戏的体验。而拳皇则尝试了新的代币模型，首次引入了 NFT 打金模式，然而由于社区发展不足， NFT 的预售并没有卖出多少。为了贯彻 Marble X 的目标，玩家在初期是可以通过游戏充值来购买 NFT， 可是由于定价过高，传统玩家无法理解区块链和理解其价值的情况下， NFT 的销量并不好。虽然游戏前期部分玩家依然获得了不少收益，然而由于游戏没有新的玩家进入，而代币的消耗场景又太过单调，导致代币依然在挖题卖下进入死亡螺旋，这恰恰是 Marble X 不希望的结果。而且由于游戏玩法单一，也没有氪金的点，加上游戏需要一定操作才能参与，因此只有为数不多的传统玩家，加上脚本多号作弊还有非法充值等问题，让更多的玩家流失，游戏开发商也得不到足够的营收，导致游戏一直没有更新相应的游戏内容。而作为最近登陆 Marble X 的一款游戏《旅游大亨2》，更是将一手好牌打烂。游戏的原 IP 拥有相当高的知名度，而且10年了依然还在保持运营和更新。作为一款大富翁玩法的休闲游戏，玩法简单容易上头，受众群体广，而且有 IP 加持，房地产玩法也比较有意思。然而在游戏上线的第一天就注定了失败。游戏设计了一个相当复杂的代币模型，但最主要的问题是2个不同类型和代币模型的游戏使用了同一个代币。在 R3 里 IEU 可以通过挖矿无限产出，而在旅游大亨2里却是有限的获得。一个游戏导致代币通胀，也影响了另一个游戏的实际收益。另外仍然是为了贯彻 Marble X 的目标，游戏初期传统玩家也可以通过充值和简单的任务获得水晶。水晶虽然无法提现，却是游戏里购买、升级房产和抽 NFT 的唯一货币。由于通过充值能花更少钱获得更多水晶，因此大家都把 IEU 和 AX 卖了，直接导致了币价大跌。而且大量玩家利用游戏设计漏洞，大量制造水晶，导致游戏的经济模型形同虚设。虽然开发商最后不得不取消免费水晶，
但是传统玩家就无法体验房地产玩法，而且在许多方面，为了顾及 NFT 价值和代币价值，开发商不得不提高角色的获取难度，这无疑也给一些休闲和传统玩家带来不好的体验。最终游戏做成了既不像 Web2 也不像 Web3， 同样无法获得稳定营收的开发商也渐渐停止了游戏的更新。除了游戏外， MarbleX 开发了一个游戏代币质押的功能。简单来说，玩家通过游戏获得的游戏代币可以通过质押来获得 MEXL 作为奖励，而游戏开发商用销售金额的 10% 回购 MEX 作为质押奖池，以此来减少游戏代币的抛售，从而稳定游戏代币的价格。而代币的回购也能起到稳定 MEX 价格的作用。这个机制在一开始确实起到了作用，玩家从游戏产出代币后，可以选择质押或者直接出售代币换成 MEXL 然后换成 MEX， 游戏开发商通过回购 MEX 换成 MEXL 放进质押奖池，玩家根据质押的占比获得 MEXL 奖励，玩家将 MEXL 换成 MEX 提现，也可以重新换成游戏代币在游戏中使用销毁，或者重新质押以获取更多奖励，如此一来形成一个良性循环。然而随着游戏的进行，游戏代币的产出越来越多，开发商收入减少，回购力度减弱，玩家更倾向于直接出售代币，而且从图中可以看出 MEX 在这个循环里无法直接在游戏中进行销毁，而且开发商回购的代币也没有销毁掉，而是又回用户手上。MarbleX 也同样有着一个代币分配计划，每隔一段时间会解锁一定量代币以增加流通量，以此来使代币产生通胀。因此 MEX 在缺乏应用场景，而且在游戏代币和代币分配造成的双重通胀情况下，出现了恶性通胀，从而导致了币价只跌不涨。这些都是 Jake 在会议中提到的种种原因。因此为了解决这些问题， MarbleX 才决定取消游戏代币而统一使用 GMBXL。 那究竟 GMBXL 又是什么呢？简单来说， GMBXL 是一个和 MEX 等值的代币，和 MEXL 一样，只存在于 MarbleX 自身2层的侧链上，用来代替原来的游戏代币，可以直接在游戏内使用并且销毁，以此来增加 MEX 的销毁量。而为了防止游戏代币的通胀， GMBXL 在每个游戏里获取的量是有限的，除了第一次分配的代币，之后可获得的代币总量会根据游戏开发商回购的代币数量和玩家使用了多少 GMBXL 来定。MarbleX 通过调整使用代币的销毁比例和开发者奖励，剩余的 GMBXL 会重新回到奖池，用来分配给玩家。因此游戏营收越高，玩家使用 GMBXL 越多，对应的奖池就越高，能够获得的 GMBXL 就越多。当奖池都分配完后，游戏开发商就需要从刚才提到的方法补充 GMBXL。 游戏开发商也可以自行提高奖池来作为营销手段，但最终目的就是为了防止游戏所带来的代币通胀。另外 Jake 还提出了 GMBXL 的另一个优点，我在前面也提到，负责游戏开发的大部分还是传统的 Web2 游戏团队，取消游戏代币和代币模型，开发商可以不需要把精力放在开发代币和考虑代币模型上，而更加专注于游戏的正常开发，能够以他们熟悉的方式去运营游戏，而且降低了开发和维护代币所需要的成本。当然 GMBXL 有一个明显的弊端，那就是当游戏抛弃了代币经济，那么就不再是 GameFi， 只是在一个传统 Web2 游戏的基础上通过区块链给予代币奖励，有限的奖池也会让投入和收益不成正比，因此可能会劝退大部分纯 Web3 玩家。但是从另一方面来看， MarbleX 至今没有发挥其强大的用户量优势，游戏做的既无法吸引 Web3 用户，也无法留住传统玩家。如果鱼和熊掌不能同时获得，那么选择自己擅长和有优势的一方也是一个正确的方向。GMBXL 的应用也意味着 Netmarble 或者其他传统游戏公司的游戏也能够无障碍的加入 MarbleX。MarbleX 也可以将更多的精力放在其他开发上，如 DeFi、NFT、DApp、支付功能和用户界面等，真正做到能够让传统玩家更容易和无压力的接触区块链和 Web3。而我作为一名玩家，比起在游戏赚钱，我还是更希望游戏能够好玩并且持续更新。我也相信未来 Netmarble 能提供更多高质量和热门的游戏到 MarbleX， 只要游戏做得越好，玩家越多，游戏开发商获得更多收益，回购力度也越大。在新的代币模型下， X 使用的越多，销毁也越大， MX 的价格也会稳定下来。
，NX 持有者也同样能获得稳定的收益。也许这也是传统游戏大厂如今进入 Web3 的其中一个方向吧。好了，这期节目就到这，再次感谢大家的收看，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和关注我的频道，我们下期见。